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马哥。自助系列咱们拍了好多期了啊，自助水饺、自助快餐、自助火锅。今天我无意之中发现了一家自助砂锅饼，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既然发现了，咱们必须得好好搂它一顿。这家店里主营的是砂锅系列，价钱在12到16之间不等。我要的是12块钱的砂锅酸菜冻豆腐，所有的油饼和小菜全部是免费的。他家的店现在是在试营业期间，而且还送每人一瓶花生露，当地的特色啊，红宝来花生露。我先吃的是这个葱花饼，葱花饼的口感非常的酥脆，而且不是特别油，味道非常的好。这个是原味饼，尝一尝。原味饼能吃出它这个面香的味道来，软硬适中，味道还是不错的。